公司去海边团建，我在车上睡着了，那同事们下车的时候没叫我，我一觉醒来同事没了。我们忘了，那我记得我下车的时候我还特意点了一遍名呢。我这名单点名都挺全的，我不记得落下谁了呀。哎，闯哥，你这后边还有一个。哎呦，这搁这儿。同事确实不是故意的。这怎么不是故意的？他写名单的时候我就告诉他，我说闯哥，你把我写前面别忘了。那我看他写第一个，我才放心走的。没想到他把我写背面了，这太侮辱人了。他平时就不合群啊，为了孤立我们自己坐最后一排吗？还睡着了，那没人提醒他不也很正常吗？那参加活动你这是自己睡着了坐过烂能赖谁呀？那小孩啊，关键这也不是头一回了，每次团建他们都把我落下，我这次还特意留了个心眼儿，我睡前定了个闹钟，那不知道谁手欠给我关上了，太欺负人了。我不知道啊，我不知道谁关的。我关的，我看他睡挺香，怕影响他休息。同事也是为了你着想。我用他们为我着想了，我醒来一打听，这大巴车都出省了，我光补票子补了1000多块钱，要不是师傅好心把我叫醒，我俩都要出国了。同事被你们落下，你们就没觉得少了点啥吗？少了点烦恼。那毕竟也是同一个公司的，你这团建这事儿少了谁他也不圆满的。再说你也看出来了，我们团建是少了他，我们玩也确实不尽兴。没看出来。这咋的？他们还玩上了？这群狗东西，难怪我平时看不上他们。你赶紧让他们来接我，这人生地不熟的，我吃啥？我帮你联系同事过来接你吧。不用，现在回去晚了，我原谅不了他们，我自己坐车回去。愿咋地咋地，那我们不管他了，我们玩去。走。壮哥，你来接我呗。你搁哪呢？你到海边了吗？我没看着你啊。到海口了，我车坐反了。傻逼，我这走。